写了几个月的 Agent 基建一上线就崩溃，内存溢出、环境配置、异常处理这些繁琐的底层杂事，是不是快把你逼疯了 ？Anthropic 刚刚发布的 Cloud Managed Engines 就是彻底终结这些无效的加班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把 Agent 开发中最头疼的脏活累活全包了。以前你需要亲手搭建的沙箱环境、健全流程，甚至是重试机制，现在通通变成了开箱即用。你看视频里的这个投资建议 Agent， 它不仅仅是在聊天，它能够自动扫描数据文件夹，精准的读取财务报表，甚至在遇到网络波动或者是内存报警时，自动触发重试和状态恢复。通过内置的沙箱技术，它能在安全隔离的环境里运行代码、分析指标，你只需要定义业务逻辑，剩下的稳定性保障 Cloud 替你扛。这就意味着从原型到生产级的门槛被迅渐拉低，我们终于可以把精力从修代码转向解决商业问题。未来每一家公司都会拥有300个这样稳定高效的数字员工。好了，想体验的小伙伴欢迎评论区里聊聊。